大家好，我是张小妹。今天咱们用萝卜和梨做个润肺止咳汤，对久咳不愈有很好的辅助效果。先把梨清洗干净，不用去皮，切成小块。切好的梨块先装盘备用。准备好的白萝卜也不用去皮，去除头尾，先切成片儿。再改刀切成小块，切好后先装盘备用。准备6颗红枣，对半切开，去除枣核。切好的梨块放入锅中，白萝卜也放进来。切好的红枣，加入适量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先大火烧开。锅中水开后，撇去表面的浮沫，加入1块老冰糖，改善一下汤汁的口感，小孩子也愿意喝。小火再煮20分钟，煮至萝卜和梨软烂即可出锅。白萝卜和梨都有生津止咳、润肺化痰的功效，两者放在一起食用效果更好。感兴趣你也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收藏关注哟。